生善院观音堂是为供奉普门寺住持圣玉法印与其母九月善女及爱猫玉垂的肖像，由萧良禅美于西元1625年所建的寺院。该寺院的兴建起因于某个事件，因而有猫寺之称。事件发生在西元1581年，圣玉法印与其兄汤山城主宗昌一同前往拜见香莲赖真，对宗昌心生嫌恶的武士而得知此事，便散布了此三人协助散魔幡攻打人及求魔，为了阻止这件事必须除之而后快的俄语。就因为这样，3月16日被诬陷的圣玉法印遭到杀害。其母九月善女为了替遭到杀害的儿子报仇，带着爱猫玉垂一起在释房山神宫闭门不出。经过21天的绝食后，和爱猫一起纵身跳入帽间之渊，自缢身亡。不久后，每个夜晚，猫儿玉垂都在第19代藩主中房身边作祟，并让杀害圣玉法印的武士发疯身亡。接二连三发生奇怪事件的香凉藩，为了镇压怨灵，在普门寺际建造了生善院观音堂，以千手观音像作为其母九月善女的肖像供奉着。而后当地人奉命于每年3月16日前往释房山神宫生善院参拜，不久后恶灵邪成也逐渐平息。这个习俗至西元1955年为止都盛大举行，传承至今变成猫寺春季大祭典。而释房山神宫作为结缘之神的玉月先生，帽间之渊神社则作为儿童守护神的护身先生，至今仍深受民众信仰。被指定为国家重要文化财的生善院观音堂为毛器屋顶，建筑物内外涂漆，内部饰有金箔及鲜艳色彩，豪华结构为其特色，保存状态良好，佛具仍维持原貌。有取代博犬的博猫守护者来参拜的人们极为稀有，也是猫寺的一大焦点。